大家好，真心希望你们每一个人现在度过得非常幸福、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在这个充满希望和阳光的美好一天，当清晨的第一缕金色阳光透过茂密的树叶缝隙，斑驳地洒在乡村静谧的小路上时，我站在这里，看到你们每一个人能点开这个视频，我的心里顿时感到无比的荣幸、温暖和开心。在这个日新月异、快节奏的世界里，大家每天都在为了生活奔波忙碌，能够通过冷冰冰的屏幕与屏目前如此善良、如此纯净的你们相遇，这真的是一种穿越了千山万水、冥冥之中注定的特别缘分。至于我呢，大家请完全放心，我也一切都很好，每天都在充满期待地为了更美好的生活而努力奋斗着。今天我将带大家一起暂别城市的喧嚣与浮躁，静下心来，走进一个非常平凡、非常朴素，却又被无尽的母爱和乡村生活温情紧紧包裹着的乡村家庭，去看看他们最真实的日常生活。为了能让大家沉浸式的感受这份住境，今天我会用极其详尽、极其细腻、加倍延展的语言，把每一个温馨的细节都慢慢讲给大家听。在这个繁华热闹、车水马龙而又步伐匆忙的现代世界里，存在着千千万万个不同的家庭，每一个家庭都有着属于自己的快乐、幸福、心酸与无奈。而我们今天故事的主角是一个在这个偏远小村庄里人人散养的家庭。女主人作为一位非常坚强、独立、自立，绝不向残酷命运和艰难生活低头的单身母亲 （single mother）， 即便在面对繁重的家务与农活时，也总是用柔弱的肩膀承担起了照顾年幼孩子们和操持整个家园的重任。对她而言，生活虽然总是伴随着数不清的重重挑战、坎坷与不易，但只要每天清晨一睁开眼，能看到自己的孩子们能够健康、安全、无忧无虑的快乐成长，所有的付出、所有的疲惫和所有的辛苦，就在那一瞬间全部变成了世界上最甜蜜的幸福源泉。在这个原始繁华都市保留着最纯粹自然风光的小村庄里，他用自己毫无保留的伟大母爱，为孩子们筑起了一座任何狂风暴雨都无法摧毁的坚固城堡。正如大家在视频中所清晰看到的那样，今天视频的序幕在刚刚经历了风雨洗礼、空气格外清新的乡村土地上缓缓拉开了。一开场，天空虽然依旧云层密布，但乡村周围却是一排雨后初晴、气候宜人的大好天气 （beautiful weather）。由于刚刚下过一场大雨，湿润的泥土地面上随处可见大面积的积水与天然泥泞坑洼。在这有些湿滑的路况下，只见我们这位极其勤劳的自立母亲正动作十分温柔，极其安全地牵着或抱着她年幼可爱的宝贝儿子 baby， 母子俩心心相通，小心翼翼地齐步前行，长途步行走在回家的崎岖小路上。经过一番长途跋涉，坚强的母亲终于顺利回到了温馨的居家木屋，并在小院的干净长椅上坐下休息，抚慰着路途的疲惫。稍作整顿后，妈妈便开启了今天最让人激动的核心丰收与采摘大工程。只见她大方地拿出了刚刚大面积采摘回来的高品质天然水果，大批新鲜饱满、色泽金黄的优质凤梨与高品质多汁大菠萝 pineapples。妈妈眼神极度专注，手脚极其迅速，极其麻利地开始对这些凤梨进行细致的整理与全面打理，将它们一个个整整齐齐地码放，
装满在专属的农用竹编大篮子与高品质核心大背篓 basket 内部。为了犒劳长途跋涉的宝贝儿子，妈妈眼神极其温柔，极其收敛，十分细心地亲手切开了一个新鲜多汁的凤梨，大方地的给儿子。在这静谧舒嘎的居家氛围中，母子俩围坐在一起，大口品尝着这甘甜爽口的生态美味。妈妈一边看着儿子吃得津津有味，一边自己也幸福地吃着，香甜的果汁在口中蔓延，温馨的城堡里处处洋溢着甜蜜与人间大爱。幸福的美味时光过后，为了采购接下来新一轮的核心生活物资与居家好物，这位顶天立地、充满了吃价值、会与鹰骨头风采的核心母亲，再次展现出了实干风采。只见她没有任何懈怠，眼神瞬间变得极度专注，手脚极其利落地再次把沉甸甸装满物资的大背驽稳妥的背在自己的肩势后背上，同时十分安全地牵起宝贝儿子的小手。母子二人再次齐步前行，大步流星地奔赴下一个热闹的目标——核心乡村集市与街区售卖店。Going to the market safely。经过有一段漫长的步行跋涉，妈妈带着儿子顺利来到了热闹的乡村市集一角，并大方地在干净整齐的平整泥土地面上坐下。妈妈眼神极度专注，开始大面积挑选、采购全家人接下来所需的大批生活必需品与核心好物。在与谈着完成了极其顺利、大方的交易与核心商务对接后，妈妈将新买的物资妥善收纳进专属背篓内部，大功告成地结束了集市采购。在全家人的不懈努力与踏实汗水默默灌溉下，今天的凤梨大整理、长途市集大采购工程彻底，大功告成。在黄昏丰收的夕阳斜照下，妈妈再次稳妥地背好高品质大篮子，眼神充满知足与对未来全新生活的无限憧憬，牵着儿子步伐坚定地齐步前行，走在温暖回家的路上，迎来了今天最美满、最幸福的完美完工。幸福其实真的很简单，它从来都不需要多么奢华的生活环境，不需要有豪车豪宅，也不需要多么昂贵的物质享受，穿名牌衣服和拥有魔冠家财。在这个原始喧嚣、保留潮最原始、自然风光的小村庄里，幸福就藏在清晨温馨的阳光下。妈妈在雨后泥泞道路上极其迅速、安全地保护着宝贝儿子温暖回家的那份持家智慧与自立自强里。藏在干净整齐的土地边，看着大批新鲜金黄的大凤里被整齐装满背篓，母子二人心心相通，共同大口品尝多汁果肉的那份风，受喜悦与甜蜜大爱里。藏在风景如画、清风吹拂的温馨城堡前，妈妈背起专属大篮子，大方前朝儿子大步前行，前往集市挑选居家好物的那份知足与生活希望里，更藏在黄昏丰收的夕阳下，伴随着屋外徐徐吹来的宜人，数过好天气凉风，大批物资采购大功告成，全新生活大功告成完美完工的那份担当与硬骨头是干风彩里。这位凭凡而伟大的单身母亲，正用她那勤劳、粗糙、布满了岁月痕迹和无数老虫的双手，和那份无私、毫无保留、源源不断、如春天吐丝般的伟大母爱，在这个小小的乡村 corners 里，为自己的孩子们筑起了一个这个世界上最温暖、最安全、最充满阳光的避风港湾。从他们的身上，我们每个人都能清晰地看到乡村生命最坚韧、最不屈、最美丽的模样，也能够深深地感受到爱可以战胜一切困难，
战胜一切物质的匮乏，抵挡生命中一切狂风暴雨的无坚不摧的力量。亲爱的朋友们，生活或许有时会带给我们狂风暴雨，会带给我们漫长、坎坷且看不到尽头的崎岖山路，让年轻的我们在面对社会的压力和挫折时，常常感到无比的疲惫、迷茫、无助和无力。但请大家千万不要气馁，也千万不要忘记，在这个世界上，总有那么一些平凡而伟大的温暖瞬间，能够在一瞬间击中我们内心最柔软的地方，让我们重新燃起对生活的希望，对未来的憧憬与对世界的无限热爱。只要我们每一个人心中有爱，手中有希望，脚下有坚定的力量，就一定能够把平淡无奇，甚至有些枯燥的日子过得热气腾腾、绚丽多彩，充满欢声笑语、稳坐校园、放眼未来、职业生涯的发展和生活的幸福，同样需要这种坚韧不拔的硬骨头精神，就像我们视频中这位坚强、乐观的母亲一样，用最灿烂的微笑和最积极的心态去面对生活给予的一切刁难、误解与残酷考验，用自己的双手和汗水去默默灌溉属于全家人的幸福之花。每一位在你经中独自前行，不怨天尤人，用柔弱肩膀默默守护着孩子健康成长的母亲，都是这个世界上最了不起、最崇高、最值得被歌颂的无名英雄。他们用柔软的肩膀硬生生地扛起了孩子未来的所有希望，用无微不至、细水长流的关怀，为孩子搭建了最坚固的城堡。让我们把最由衷的情谊、最崇高的礼赞和最美好的祝福，毫无保留地献给天底下所有默默奉献、坚强伟大的母亲和辛勤劳动者们。如果大家喜欢今天这段充满爱与正能量、极具治愈感，能让人在浮躁中静下心来的温馨视频，觉得它在某个不经意的瞬间真正轰动了你内心最柔软的角落，让你在忙碌、高压的都市生活中重新感受到了乡村生活的纯粹、朴实、住进、和谐与美好。请千万不要吝啬您的支持与鼓励，您的每一次点击订阅，每一次慷慨点赞，每一条温暖的评论，留痕和每一次善意的分享，都是对我们这个乡村小家庭生存和发展最大的支持与动力，也是对这位伟大坚强的母亲最好的加油打气、鼓励和认可。请大家记得一定要动动手指，点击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点赞、评论并分享给身边更多正在奋斗、需要温暖的朋友们，让这份跨越了语言障碍、跨越了地域限制的纯极致、爱与人间温暖，能够打破冰冷屏幕的阻隔，传递到千家模糊，传递到更多人的心里，去温暖更多在前行路上感到疲惫、孤独、迷茫和寒冷的心灵，给他们带去前行的力量。再次由衷的谢谢大家这一路走来对我们的温情、陪伴与不离不弃。真心祝愿屏幕前善良、可爱、优秀的你们，在未来的日子里都能拥有幸福美满、莫事如意的生活，和自己所爱的人一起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携手度过每一个美好的明天。让我们在下一期同样精彩、同样充满爱与乡村、烟火气和正能量的全新的视频里再次相见吧。大家拜拜，祝你们天天开心，我们下期不见不散。